曲未终，人不散。82岁流行音乐泰斗陈彼得去世，曾捧红费玉清，却无缘好声音，长眠故乡，仍心有遗憾。6月17日，陈彼得去世的消息一经传开，瞬间在网上炸锅。根据陈彼得亲属团发布的讣告显示，陈彼得于6月14日在成都去世，享年82岁。作为华语乐坛的追梦人，陈彼得曾创作出诸多知名作品。他用一条路丈量人生，他借青玉案元夕叩问岁月长河。他把旋律刻进血脉，他把艺术融入生活，他更把欣赏他音乐的人们当成知音。但人生在世，终有一别，或重于泰山，或轻于鸿毛。显然，82岁陈彼得的离开，不管对听众还是对音乐界，都是一种舍不得。作为中国台湾乐坛上的流行音乐教父，陈彼得创造过诸多音乐神话。在陈彼得创作栏中，留有《阿里巴巴》《迟到》《一剪梅》《一条路》《无言的结局》等近1000首知名流行歌曲。用一首歌捧红一个人，这是陈彼得创造出的伟大神话。当年的费玉清就凭着陈彼得的《一剪梅》火了一辈子。此外，刘文正、高凌风、杨钰莹、陈明等也都因为陈彼得的慧眼识珠而红遍大江南北。但这样的陈彼得在音乐道路上也并非一直一帆风顺。公开资料显示，陈彼得出生于四川成都，5岁那年，他随着父母一起迁到了台湾。受制于生活所迫，小他2岁的弟弟却留在了成都的外婆家，当起了留守儿童。身虽远，但爱长存。身处台湾的陈彼得最大的愿望就是回到故乡。那些年，为了表达自己的思乡之情，陈彼得创作了诸多爱国歌曲。不幸的是，惨遭到无情封禁。郁郁不得志间，陈彼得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。深受其扰间，他又不得不退出乐坛。74岁，陈彼得卷土重来，他走上了中国好声音的舞台，一展歌喉。随着那一句请记住我，老爷子的歌声再度成了观众的催泪弹。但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唱着《寻梦环游记》主题曲的陈彼得却最终没能赢得导师转身。面对这个结果，陈彼得显得很平静，台上的年轻导师们也纷纷下台与他拥抱。彼时，当时坐在台上的导师庾澄庆说，陈彼得是大前辈，台上的导师都不配给他做导师，这便是当时无人敢转身的原因。2019年，陈彼得终于回归自己的故乡成都。采访中，他忍不住抹掉眼角的热泪。成都的宽窄巷子里，早已丢了少年模样的他，仍旧激情满满的怀抱他心爱的吉他，和着大家唱起那首《我和我的祖国》。那一刻，站在祖国的故土上，唱着歌唱祖国的歌，成为他一生中最骄傲的事。那一刻，他深情而坚定，泪流满面又无比欣慰。做中国人，有颗爱国心，一直都是陈彼得一生不变的追求。如今82岁的陈彼得走了，他长眠在了自己朝思夜想的祖国大地上。但遗憾的是，在他的有生之年，却始终没有等到两地人民团聚的那一天。这大概对陈彼得来说，也是此生有憾了吧？就像电影《一人之下》中的台词所说：“我并不畏惧死亡，但要离开的人和留下的人，哪一个更痛？”